大家好，我是丽姐，欢迎大家来听相亲故事，感谢大家的订阅。今天要讲的这个故事，是我们一位来自北方的姑娘嫁到台湾后遇到的真实经历。说起来，两岸婚姻本就不容易，语言相通却又有着文化差异，特别是在最私密的夫妻生活方面，那差别真是比你想象的要大得多。这不，就有一位北方姑娘深夜给我发来求助信息，看完后我直呼，这哪是普通的夫妻矛盾啊，简直是文化差异的巨大冲突。小雅是我2年前通过婚恋平台介绍给台湾小伙阿峰的。小雅，东北大姑娘，性格爽朗大方，在北京工作了5年后，因为喜欢台湾的慢生活和文艺气息，就申请去台湾工作。而阿峰是台北一家科技公司的工程师，性格温和，有礼貌，见面第一次就给小雅留下了很好的印象。丽姐，他不像我之前交往的那些大陆男生那么直接粗犷，说话温温柔柔的，眼神还特别真诚，感觉特别靠谱。当时小雅这样评价阿峰，恋爱期间两人处得不错，阿峰也多次飞到北京看望小雅，见了小雅的父母。小雅父母虽然有些担心女儿嫁到台湾会不会太远，但看阿峰这么用心，也就放心了。就这样，两人恋爱1年后，在台北举办了婚礼。婚后的生活一开始也是甜甜蜜蜜的。阿峰对小雅很照顾，下班会帮忙做家务，周末带小雅去逛台北的各种夜市和景点。小雅也很快适应了台湾的生活，找到了一份不错的工作，还在社区认识了几位来自大陆的姐妹，生活圈子也慢慢建立起来。但是问题在婚后半年开始出现了。丽姐，我怎么感觉阿峰最近有点怪怪的？小雅某天突然给我发来消息，怪怪的，怎么个怪法？我问道。就是那方面，小雅吞吞吐吐。我立马明白了，这是在说夫妻生活呢。作为老红娘，这种问题我见得多了，两岸夫妻在这方面的磕磕绊绊，比你想象的要普遍得多。原来阿峰和小雅的夫妻生活频率逐渐降低，从一开始的每周3、4次，变成了2周1次，甚至1个月才1次。小雅起初以为是阿峰工作压力大，也没太在意，但她发现每次阿峰提出要亲热时，总是很拘谨，像是有什么心事。他每次都要先洗澡，然后关灯，动作还特别快，结束后马上就去清洗，感觉像是在完成任务一样。小雅无奈地说，我以前谈过的大陆男朋友都挺主动的，也愿意尝试各种花样，但阿峰好像对这方面兴趣不大。我不由得笑了笑，告诉小雅，这就是文化差异了。台湾男生在这方面普遍比较含蓄保守，尤其是像阿峰这种传统家庭长大的，他们对夫妻生活的看法和大陆男生确实有很大不同。小雅半信半疑，真的假的？那我该怎么办？我觉得这样下去不是个事啊。我建议小雅可以试着主动一些，或者找个轻松的氛围和阿峰好好聊聊这个话题。毕竟两人是夫妻，有什么事情都应该坦诚相待。小雅接受了我的建议，在一次周末约会后，小雅主动提出了这个话题。让她没想到的是，阿峰竟然一脸惊讶，啊，你觉得我们那个次数太少吗？我身边的朋友都是1个月1、2次呢，我还以为我们算频繁的了。小雅当场就愣住了，什么？1个月1、2次算频繁？这一刻，两人都意识到了彼此之间存在的巨大认知差异。接下来的几天，小雅和阿峰开始了一系列关于夫妻生活的深入交流。阿峰坦言，在台湾，男生普遍对这方面没那么在意，也不太会主动提出要求，更多是把精力放在工作和社交上。而小雅则分享了大陆年轻人对这方面更加开放和重视的态度。我都不知道原来有这么大差别。阿峰惊讶地说，我以为我们这样已经很正常了。小雅抚摸着阿峰的手，温柔地说，每个人的需求不同，咱们以后多沟通就好。看似问题得到了解决，但这只是两人婚姻生活中的一个小插曲，真正的挑战还在后面。几个月后的一天晚上，阿峰下班回家，神色有些不对劲。小雅刚做好晚饭，笑着迎接他，老公辛苦了，赶紧洗手吃饭吧。阿峰勉强笑了笑，草草吃了几口饭就说不饿了。小雅感觉有些奇怪，但也没多想，以为是工作上有什么不顺心的事。直到晚上临睡前，阿峰才终于开口，小雅，我有件事情想跟你商量。什么事啊？说吧。
小雅放下手机，转向阿峰，就是我妈最近一直在催我们那个。阿峰吞吞吐吐，催什么？催我们要孩子。小雅笑了，这不是很正常吗？结婚1年多了，咱妈催也是情理之中啊。不是。阿峰欲言又止，他不只是催，他还给我拿了一本书。说着，阿峰从床头柜里拿出一本古旧的书籍，封面上写着传宗接。小雅好奇地接过来翻了翻，顿时傻眼了。这本书竟然详细记载了各种确保生男孩的方法，包括特定的同房姿势、时间，甚至还有一些听起来完全不科学的饮食禁忌和行为规范。你妈给你这个干嘛？小雅皱着眉头问道。阿峰深吸一口气，说出了那个让小雅冷汗直流的请求。我妈说，如果我们按照书上的方法来，100%能生个男孩，她希望我们从今天开始就严格按照这上面的方法来。什么？小雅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这都什么年代了，还信这个？而且我们现在还没打算要孩子呢。我知道，但是我妈真的很在意这个，她说家里几代单传，我要是不生个儿子，就是对不起祖宗。阿峰低着头，语气里充满了无奈。小雅越听越不可思议，所以你是认真的，真要按这本书上说的来？阿峰犹豫了一下，然后点了点头。我也觉得有些方法挺荒谬的，但是为了家庭和谐，我们能不能试试看？小雅翻开那本书，越看越觉得荒唐，上面写着，夫妻同房必须在子时，女方不可出声，须以仰卧姿势，男方需在特定日子饮用黄酒配枸杞，还有更多让小雅瞠目结舌的内容。这简直是天方夜谭，我绝对不可能按照这种封建迷信来过夫妻生活。小雅坚决地说。阿峰叹了口气，我就知道你不会同意，但是我妈真的很看重这个。她说，如果我们不按这个来，她就天天来我们家监督。什么？她还要来监督？这也太过分了吧！小雅彻底震惊了，这是我们的私生活啊！我也觉得过分，但是在台湾，很多传统家庭还是很在意这些的。阿峰无奈地解释道。尤其是我这种家里只有一个儿子的小雅感到一阵头晕目眩。她知道台湾和大陆有文化差异，但没想到在这方面差异竟如此之大。在她的认知里，夫妻生活是2个人的事，是感情的自然流露，怎么可能被这种迷信束缚？阿峰，你是认真的吗？你真的打算按照这本荒谬的书来安排我们的夫妻生活？小雅直视阿峰的眼睛，声音有些发抖。阿峰避开她的目光，低声说道，你不愿意的话，我们就离婚吧。这句话如同一道闪电，击中了小雅的心脏。她不敢相信，平时温柔体贴的丈夫，居然因为这种荒唐的事情提出了离婚。这句话如同一道闪电，击中了小雅的心脏。她不敢相信，平时温柔体贴的丈夫，居然因为这种荒唐的事情提出了离婚。你说什么？离婚？小雅的声音颤抖着。就因为我不愿意按照一本迷信的书来安排我们的夫妻生活，你就要跟我离婚？阿峰沉默了片刻，然后垂头丧气地说，我也不想这样，但是我妈说了，如果我不能按照祖传的方法生个儿子，她宁愿我重新找一个愿意按照传统来的台湾女孩。小雅气得浑身发抖，她怎么也没想到自己的婚姻竟然会因为这种荒唐的理由而面临危机。这一刻，她突然意识到自己和阿峰之间的文化鸿沟远比想象中要深得多。尼玛的想法就这么重要，重要到可以决定我们的婚姻。小雅努力控制着自己的情绪，不让自己哭出来。阿峰仍然低着头，你不懂，在台湾的传统家庭里，长辈的意见很重要，尤其是关于传宗接代这种事，我当然懂。大陆也有传统家庭，我父母也希望有孙子，但那是我们自己的事情，由我们自己决定。小雅的声音越来越高，而且现在都什么年代了，还相信这种迷信？科学都证明了，孩子性别是由男方决定的，跟什么姿势、时间根本没关系。我知道，但是阿峰支支吾吾地说，我也不想这样，只是什么？只是我不敢违背我妈的意愿。这句话彻底点燃了小雅的怒火。所以你宁愿违背我的意愿，也不敢违背尼玛的意愿。我到底是你的妻子还是什么？我嫁给你是为了跟你组建自己的家庭，不是为了成为尼玛的传宗接代工具。阿峰被小雅的话镇住了，一时语塞。小雅继续说道，而且我们现在还没准备要孩子呢，
我们不是说好要先稳定工作，有足够的积蓄再考虑这个事情吗？怎么突然就变成了必须立刻按照尼玛的方法生儿子？因为阿峰欲言又止。因为什么？因为我妈算了一卦，说今年是我们生儿子的最佳时机，如果错过了，可能这辈子都生不出儿子。阿峰小声说道。这下小雅彻底无语了。她知道台湾保留了很多传统文化，也知道很多人信仰道教、佛教，但没想到阿峰一家竟然迷信到这种地步。阿峰，你自己相信这个吗？小雅直视着阿峰的眼睛，阿峰避开她的目光，显然有些尴尬。我不知道，但是我妈很相信。那我问你，如果我们真的按照这本书上的方法来，但最后生的还是女儿，怎么办？我妈说这个方法是她祖上传下来的，从来没有失败过，呵呵。小雅冷笑一声，那你妈可真是厉害啊，连现代医学都做不到的事情，她却能保证100%成功。阿峰被小雅的讽刺刺到了，脸色变得难看起来。小雅，你不能这样说我妈，我怎么说了？我只是实话实说，这种迷信的东西你居然也信，还因为这个威胁要跟我离婚。小雅越说越气，你知道我为了嫁给你放弃了多少吗？我离开了家人，离开了朋友，来到一个人生地不熟的地方，就是因为相信你会给我一个幸福的家。结果呢？这一刻，小雅再也控制不住自己的情绪，泪水夺眶而出。看到小雅哭了，阿峰显得有些不知所措。小雅，你别哭，我也不想这样，那你为什么要这样？为什么不能坚持一下自己的想法？为什么连最基本的尊重都不给我？小雅擦着眼泪，你告诉我，我们结婚的时候，你可曾想过有一天会因为这种事情要跟我离婚？阿峰被问住了，他沉默了良久，最后摇了摇头，没有。那你现在为什么要这样？因为我不知道该怎么办。阿峰痛苦地说，我夹在你和我妈中间，真的很难做。看着阿峰痛苦的样子，小雅突然意识到，也许阿峰也是这场文化冲突的受害者。他从小接受传统教育，在台湾这样的社会环境中长大，对父母的孝顺被视为最高道德准则。而自己呢，来自开放多元的大陆都市，习惯了独立思考，对传统有着不同的理解和态度。两人就这样沉默着，各自沉浸在自己的思绪中。卧室里的气氛凝重的仿佛能滴出水来。过了很久，小雅终于开口，阿峰，我们冷静一下吧，这件事太突然了，我需要时间好好想想。阿峰点点头，好，我也是。这一晚，两人背对背躺在床上，却谁也没能睡着。小雅的脑海中闪过无数念头，要不要妥协？要不要坚持？如果真的离婚了怎么办？回大陆还是留在台湾？这些问题像是无数只蚂蚁在她心里爬来爬去，让她彻夜难眠。第二天一早，小雅起床后发现阿峰已经去上班了，桌上留了一张纸条，对不起，昨晚的话是我冲动了，我们好好谈谈。看到这张纸条，小雅心里稍微好受了一些，至少阿峰还愿意沟通，没有一走了之。小雅拿起手机，给我发了一条语音信息，把昨晚发生的事情一五一十的告诉了我。丽姐，我真的不知道该怎么办了。语音的最后，小雅的声音带着哭腔，我爱阿峰，但我不能接受这种荒唐的要求。如果妥协了，这次是不是以后什么事都要按照他妈妈的意思来？那我还算是一个独立的人吗？听完小雅的倾诉，我心里也不是滋味。作为一个长期从事两岸婚恋服务的红娘，我见过太多类似的案例了。文化差异，特别是在家庭观念和亲子关系上的差异，往往是两岸婚姻最大的绊脚石。我给小雅回了一条语音，小雅，这确实是个棘手的问题。台湾的家庭关系和大陆有很大不同，尤其是对待长辈的态度。在台湾，很多年轻人即使结婚后，在很多决定上仍然会听从父母的意见，特别是像阿峰这种独子。而在大陆，特别是你们这一代年轻人，已经习惯了更加平等独立的家庭关系。那我该怎么办呢？小雅急切地问道。我建议你先冷静下来，别急着做决定，等阿峰回来后，两人好好谈一谈，不要一上来就指责他听他妈妈的话，而是尝试理解他的难处，同时也让他明白你的感受和立场。我耐心地给小雅出主意，关键是找到一个双方都能接受的折中方案。什么折中方案？
我绝对不可能按照那本破书来安排我的生活。小雅坚决地说，当然不是让你完全接受那些迷信的东西。我笑着说，但你可以答应阿峰，你们可以考虑尽快要个孩子，只是方式要科学合理，不搞那些迷信的东西。同时，你也可以尝试和阿峰的妈妈建立更好的关系，让他感受到你对家庭的重视，只是方式不同而已。听了我的建议，小雅沉思了片刻，这倒是个办法，但问题是，就算我们现在开始准备要孩子，也不一定马上就能怀上，更不可能保证是男孩啊。这就需要阿峰出面和他妈妈沟通了。我说道，他需要让他妈妈明白，现代社会男孩女孩都一样，重要的是健康，而且性别是由染色体决定的，不是靠什么姿势或者时间就能控制的。他敢吗？小雅质疑道，他连跟我说实话都支支吾吾的，更别说对他妈妈说这些了。人是会变的，尤其是面临重要抉择的时候。我安慰道，给阿峰一个机会，看看他会怎么做。如果他真的爱你，就会为了你们的婚姻站出来。小雅似乎被我的话打动了，声音轻了下来。好吧，我试试看，但如果他还是坚持那些荒唐的要求，我真的会考虑离婚的。理解，我说，记住，婚姻是两个人的事，需要彼此尊重和理解，无论结果如何，都要为自己的幸福负责。放下手机，小雅决定等阿峰回来后好好谈一谈。她整理了一下思绪，准备晚上和阿峰进行一次冷静而深入的交流。当天晚上，阿峰比平时回来的早一些，一进门就看到小雅坐在客厅里，神情严肃。小雅，阿峰轻声叫道，关于昨晚，我坐下吧，我们好好谈谈。小雅平静地说。阿峰点点头，在小雅对面坐下。阿峰，我想了一天，有些话想对你说。小雅深吸一口气，首先，我可以理解你对父母的孝顺，这是一种美德。但是，我们已经是一个独立的家庭了，很多事情应该由我们自己决定，尤其是关于我们两个人最私密的事情。阿峰低着头，没有反驳。我知道你夹在中间很难做，但是你要明白，当你决定娶我的那一刻，你就应该把我放在第一位。小雅继续说道，我可以接受考虑尽快要孩子的想法，但是我绝对不能接受按照那本迷信的书来安排我们的生活。这不仅荒谬，而且对我来说是一种侮辱。听到这里，阿峰抬起头，神情复杂。你真的愿意考虑尽快要孩子？是的。如果这对你很重要的话，小雅点点头，但前提是我们按照科学的方式来，不搞那些迷信的东西。而且，无论生的是男孩还是女孩，我们都要一样爱他或她。阿峰的眼睛亮了起来，谢谢你的理解。但是，小雅的语气变得严肃起来，你必须向你妈妈解释清楚，那些迷信的方法是不可能实行的。如果她坚持要干涉我们的生活，那我们就必须保持距离。阿峰的表情又变得犹豫起来，这恐怕不容易，那你想怎样？小雅反问道，让我完全按照你妈妈的意思来，那我算什么？你的妻子还是你们家的传宗接代工具？阿峰被问住了，沉默了片刻后，他终于下定决心，不，你是我的妻子，是我最重要的人。我会跟我妈说清楚，那些迷信的东西我们不会照做。如果她不能理解，那就随她去吧。小雅有些惊讶地看着阿峰，没想到他会说出这样的话。真的。阿峰握住小雅的手，对不起，我昨晚说了那样的话，我不是真的想离婚，只是一时被逼得没办法了。看着阿峰诚恳的眼神，小雅心软了下来。我明白，我们都冷静一下，共同面对这个问题吧。就这样，两人达成了一致。阿峰承诺会和母亲好好谈一谈，表明自己的立场。小雅则答应考虑尽快要孩子的计划。接下来的几天，阿峰确实履行了承诺，他约了母亲出来吃饭，单独和他谈了这件事。虽然他母亲一开始非常不满，甚至威胁要断绝母子关系，但阿峰这次出乎意料的坚定。妈，我爱小雅，她是我的妻子，我们会按照自己的方式组建家庭，希望您能尊重我们的决定。阿峰罕见地对母亲表达了自己的立场，如果您真的在乎我的幸福，就请您支持我们，而不是强加您的想法给我们。阿峰的坚定态度让他母亲意识到，儿子真的长大了，有了自己的主见。虽然他仍然不太满意，但也不再强求了。随你们吧，但是要记住，如果生不出儿子，
可别怪我没提醒你们。阿峰母亲虽然口上这么说，但态度已经软化了不少。当阿峰把这个消息告诉小雅时，小雅又惊又喜，你真的这么说了？你妈没有大发雷霆吗？阿峰笑了笑，他当然不高兴，但是我觉得他更在乎的是能不能有孙子，至于用什么方法，其实并不是那么重要。小雅感动地看着阿峰，谢谢你为我们的婚姻站出来，不，我应该谢谢你。阿峰认真地说，是你让我明白，作为一个丈夫，我应该有自己的立场和责任。就这样，这场由文化差异引发的婚姻危机，因为双方的理解和妥协而得到了化解。半年后，小雅怀孕了。虽然阿峰的母亲仍然念叨着要孙子，但她的态度已经温和了许多，甚至开始帮忙准备婴儿用品。更让人欣慰的是，阿峰在这件事上的表现，让小雅看到了他成长的一面。他不再是那个事事听从母亲的妈宝男，而是学会了在尊重长辈的同时，坚持自己的原则，保护自己的家庭。再后来，小雅生下了一个健康的女儿。出乎所有人意料的是，阿峰的母亲在看到外孙女的第一眼，就彻底被征服了。她抱着小婴儿，眼里满是慈爱，多可爱的小丫头，就像你小时候一样。我小时候，阿峰有些疑惑。是啊，我一直没告诉你。阿峰的母亲面露伤感。其实我本来想再生一个的，但是因为身体原因不能生了，我一直遗憾，没能给你一个妹妹或者弟弟。这个意外的坦白，让阿峰和小雅都明白了为什么阿峰的母亲会如此执着于要孙子。原来他自己也有着未能实现的愿望和遗憾。妈，没关系的，我们这个家庭很幸福，不是吗？阿峰安慰道。阿峰的母亲点点头，眼角泛着泪光。是啊，我应该早点放下那些老旧的想法，男孩女孩都是自己的心肝宝贝。小雅看着这一幕，心中涌起一股暖流。也许这就是跨文化婚姻的魅力所在吧。当两种不同的文化碰撞，虽然会有摩擦和误解，但最终能够互相理解、包容，甚至因此而成长和改变。就像他和阿峰的故事一样，从最初的甜蜜，到文化差异带来的冲突，再到共同克服困难，建立真正平等的家庭关系，每一步都是他们婚姻旅程中宝贵的经历。亲爱的听众朋友们，听完这个故事，丽姐想说的是，无论是两岸婚姻还是其他跨文化婚姻，差异永远存在，但爱与尊重可以跨越一切鸿沟。重要的不是消除差异，而是学会理解和包容，找到属于自己的相处之道。好了，今天的故事就讲到这里。如果你也有类似的婚恋问题，欢迎影片下留言，丽姐愿意为你解答。我们下期再见。